好。哎，你那塑料不要擦，能踩上去是没事。往后多掰一点，多掰一点，还要掰，还要掰，还要掰，掰重一点呀。你这掰不动。不丝滑的感觉。走，再往下吧。要掰重一点。再吧。你不要掰那里。它是人给卡上的。你不要掰那里。没有吗？这样子。